这个地区、这个星球上地区的居民善良能够随顺性德，我们一般人叫天堂那个星球是天堂没有灾难居民在那个地方非常幸福，非常快乐那个地方有三宝出现有圣贤在教学如果人民造作的恶业，不相信圣贤，不相信佛菩萨，不相信有神圣造无量无边的罪业，这个地区就有灾难了灾难不是自然的，自然是非常美好，不会有灾难违背了自然，破坏了自然我们今天讲自然生态把自然生态破坏了譬如我们个人生，父母生下来这个身体，这是自然的现在也有很多人把它破坏怎么破坏呢？去美容，美容的时候就破坏自然生态美容是不错给你整修的是比以前美得多了，可是10年20年你的灾难就来了麻烦就来了，你苦不堪言我是前几年在澳洲有一个同修，我记得不清楚了在我们学院做义工一段时期呢在我们精舍我看他每一天非常痛苦，我问他怎么搞的，他年轻的时候鼻子做了这个手术美容的手术大概是10几年以后这里发病痛苦不堪给我的印象很深，我就告诉你的本来的面孔是你父母给你的，那叫自然，自然是最幸福的，最美满的你不相信，你到美容院去破坏自然生态，那你应该受这个果报。我们居住的地球也如是今天你看这些人聪明科学技术发达，把地球生态破坏了，惹来很多灾祸所以灾难不是自然的，灾难是破坏自然，大自然的回报你破坏它，它要回报你回报就是灾难凡是美好的星球我们今天讲天堂一般宗教叫天堂我们佛法里面叫净土为什么叫净土呢？心地清净，没有邪思邪念，他所居住的地方就是净土